就怕你这种不讲理的女人，你还笑？把枪还我！不还！哎，你怎么这么不讲理啊？我让你帮我藏着，你怎么还霸占了？就不还，我留着还有用呢。这里边有三颗子弹，我先打折马蓉的腿。 再打穿他的胸膛，最后一颗我打碎他的脑袋。不还也行，那就磕头谢恩。男子汉大丈夫要能屈能伸，磕个头算什么？磕吧。就算男子汉大丈夫能屈能伸，我也不能给你一颗。不磕就还枪。不还，我就离开玉屏。好，好。 爹，儿子今天是三战三败呀！你还记得当年儿子为啥去当的兵吗？那年我17，还是在大清朝。 儿子不学好，偷了老张家的小媳妇儿，后来让姓张的撞上了，我杀了人，还是您给我出的主意，让我跑，跑去当兵，我跑了，可官府把您抓去顶了罪。 把您打成了残废，30多年了，你就没站起来。当我混出个人样，来回家找您的时候，您就像狗一样在街上爬，饱饭的都不吃的东西。 他们扔给您吃，谁家的小崽子都敢过来踹您几脚，都是儿子对不起您的。在看见您第一眼的时候，儿子心里就暗暗的发誓：我要当玉屏的王，您。 就是玉屏的太上皇。除此以外，没有什么能报答您的大恩大德了。现在是民国了，不幸称王称帝，可在我的心里。 我就是玉屏的王，您就是玉屏的太上皇，玉屏姓马，是咱们老马家的玉屏。可是今天丢人呐，丢人！自打我当上司令，头一回这么丢人。 为了个黑木教，我在山沟里蹲了半天，落了一场空。想要教训梅先祖，倒让这小子讹了我10000块钱大洋。最丢人的，我这个当司令的，想要枪毙个女土匪，居然过年了，放炮了。
外头还没打枪，您老又说话了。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是老天爷让我马蓉开天眼的日子。爹，您听我说，第一仗败了，是老天爷要告诉我黑木蛟没那么容易对付。 黑木蛟不除，我马蓉在雨萍就做不安稳。第二仗败了，是老天爷要告诉我，我的那个女人对我还不够死心塌地，要不然，她不能他娘的天天伸手都揣着银票。第三仗败了，是老天爷在告诉我，我马蓉还没有拿到雨萍的民心，没先祖，不能只把她看成是一个小兔崽子。 梅一鹤，一个卖药的老百姓，竟他居然超过了敬我。还有那个赵世芳，赵特派员，他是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。爹，儿子说的对吧？幸亏今天三仗全败了，儿子才能琢磨明白这些，要不然。 早晚得要吃大亏。好日子，今天是个好日子。爹又说话了，儿子还想明白了这么多道理。好日子，爹，要想让您在雨萍安安稳稳地坐上太上皇，儿子还得使使劲。 站在门口干嘛？太太今天不是寻短见了吗？我们怕呀。派来干什么呢？拿了把剪子。剪子？行，他娘的添乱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反正都是一死，就让牡丹自己做个了断吧。怎么回事啊？谁逼你死了？ 哦，嗨，我想起来了，今天事儿太多，胡百万跟我说过，说你要上吊。哎，我跟他说什么来着？哦，我跟他说，上吊多难看呐，舌头拉得老长的，岂不辜负了你这么美的脸蛋儿？司令，别管，让我自己死。 一口一个死，一口一个死，剪子扎人，好疼的，你窜一地的血，你不怕？说，为啥想死啊？哎，因为身上揣了银票，露了馅儿，怕本司令枪毙你。也是啊。 要不是事先商量好了和梅贤祖一起私奔砸毁把10000块钱的洋的银票揣在身上，我有那么小心眼吗？唉，牡丹呐，你越是忘不了梅贤祖，就越说明你是个有情有义的女人。我不怨你，谁让梅贤祖在我之前呢？ 可是现在梅贤祖认了你当干妈，你该死心了。你们俩之间差着辈分了。我早就死心了，我就是一时糊涂。好，承认了是想私奔来着。多大个事儿，别老举着胳膊了，多累。 站住！过来，给你爷们儿捶捶腿。
我得跟你说一声，你的那个卖油郎啊，不像你想的那么痴情。他娘的，早在外头娶了媳妇儿，还是个女大学生。不信你打听打听，全玉屏的人都知道了。凤姐，我跟亲家公商量好了，尽快完婚。你派人去三叔公、四叔公和七叔公的家里，请三位长辈明天过来商量婚事。哦，对了，把贤祖和小红的生辰八字报给三叔公，让他给挑个好日子。老爷，你看上去很高兴啊。那是，马上就办喜事了，我当然高兴了。老爷，别怪阿凤多嘴，今天这个事儿吧，我总觉得有点奇怪。大少爷从小就爱编瞎话，没有的事情吧，他都能说得有鼻子有眼的。从他嘴里说出来的话，还让你不得不信。今天在法场上，假不了。老爷，凤姐，当着那么多人说出来的事儿，他能假了吗？去吧，我心里有数。哦，对了，把贤祖给我叫来，凤姐。大少奶奶，这些菜是凤大管家亲自安排的。他说也不知道您喜欢吃什么，从明儿起让您自己点。不用，按以前的就行。还有啊，别叫我大少奶奶，听着怪别扭的。爹，坐下吃饭吧。这就是你的不对了啊！你现在就是梅家的大少奶奶，你咋不让人家叫呢？你爹再老眼昏花，也看得不差。那天在土匪山上，就是你跟大少爷在一起，而且穿着新郎新娘的衣服，你这闺女怎么不跟爹说清楚呢？哎呀，现在说清楚了也不晚，假的。假的？假的真不了。今天梅贤祖是为了救我，才在法场上胡乱编的那些话。啥？爹，您找我。你跟爹说句实话，今天在法场上你说的那些话，没一句真的。听出来了，你是我的儿子，你的脾气秉性，我还能不知道吗？你说真话的时候，不可能有那么大的精神头。自打王小红头一次到咱们梅家，我就喜欢她。不仅上过大学，而且学贯中西呀、啊。王福就那么个家境，可人家从小是拿着《本草纲目》和《伤寒杂病论》教女儿识字的。哎，现在好了，这么好的闺女就要成为梅家的大少奶奶了，将来可以做我的接班人，掌管梅家大药房。儿子，再不争气，我也算对得起梅家的祖宗了。爹，您既然已经听出来了，我的那些话都是胡说八道的，还真的要让我娶她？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说了的，岂能不算数啊？啊，你以为我梅鹤是你的？现在全玉屏的老百姓都知道，你背着家里私自娶了媳妇儿，我也当着大家伙的面认了这门亲。从此以后，王小红就是梅家的人。日后你敢欺负她，就给我滚出这个家去。我会滚的，早晚有一天，我会带着我的牡丹滚出玉屏。你混蛋！牡丹是什么东西啊？岂能跟王小红比呀？是比不上。您要是喜欢王小红，就把她留下，让她给您当儿媳妇儿。我只喜欢牡丹。大少爷，
大少爷，你们老跟着我干嘛？问你们话呢。是我给你挑的。凤娘，这是老爷的意思。老爷说了，从现在起到成亲前，你身边一步也不许离人。啊！老爷是怕你再出去耍混。大少爷，别怪我多嘴。 娶了媳妇儿就算是成了人了，以后你不管做什么事情，应该多替老爷想想，多替梅家的祖宗想想呀。唉，事到如今也只能将错就错了。梅老爷对我们恩重如山，梅老爷说了，要给你大办喜事，风风光光的娶你，能嫁进梅家，爹也算是光宗耀祖了。爹。 可是梅家大少爷，你不了解，大少爷看似疯癫，心地是最好的。那下人们有口皆碑，那我进梅家10年了，他一直对我非常尊重，开口闭口那都是福叔。爹，梅贤祖他心里有别的女人了。你这个不管，自古儿女成亲都是由父母做主，由我和梅老爷给你做主。 你成亲以后就好好的相夫教子，伺候公婆，啊！爹，爹心里明白的很，你不是土匪，是红军。你想想，要不是梅老爷和大少爷，你还能坐在这儿吃饭吗？幸好这么一折腾，过去的事情你都忘了吧。能嫁进梅家，是你最好的归宿。 我嫁进了梅家，爹就可以名正言顺的、理所当然的留在这阳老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爹，你想留在这儿，是因为二太太吧？你别瞎猜。爹，你看。哎呦，这么好的镯子！ 这是二太太给你的，可不嘛！这个女人可真势利，以前对我横眉冷目的，今天见我当了大少奶奶，马上送了礼物给我。我看她啊，是因为自己没生过孩子，怕以后我当了家没她好日子过。二太太不是你说的那种人。二太太什么样，爹怎么这么了解？哎，吃饭了，这饭菜都凉了啊。 爹，今天我被绑在断头台上的时候，我看见你了，你一直和二太太在一起。那老爷不是也去了吗？不对，我看得很清楚，你就是和二太太一起去的，梅老爷是后来的。哎呀，这刚好赶上了，不是？你别瞎说嘛，二太太是个好人，人家送你这么贵重的东西，你得好好珍惜，你要一辈子记住二太太的好啊！吃饭。 他让我管他叫娘，这不是正对吗？她是大少爷的二娘，将来也是你的二娘啊。他让我管他叫娘，不是二娘。爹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我怎么知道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还没见过谁愿意过这样的瘾，爹。 我的事儿，您怎么说我都认了。那您的事儿，是不是也该让我清楚清楚？好啊，等将来你给梅家生下第一个孙少爷之后，我一五一十的告诉你，我保证，全都告诉你，爹与你击掌为誓。 别逗秋秋了，滚！怎么着？你出去看看，那四个婆子还在不在？快！哎呀，在呢，就一直没走啊！哎呀，他奶奶的！我梅贤祖倒了八辈子霉了。
怎么摊上这么个爹呀？你不错，好歹那还有个爹呢。我爹生我的时候啊，都快70了，我还没满月，他就归西了。他们都说我爹那是我给放死的。不，你说你舅来我长得像丧门星吗？就是。嘿，哎，傻憨聪，你还没说过呢，你有爹吗？你才没爹呢。你爹咋样？不记得了。你爹也早死了。早死了。看见没有，你比我们俩那儿都强啊，好歹还有爹。来，喝点茶。军爷，您这是？没人。是，都滚！一刀兄弟，我谢二狗这辈子算白活了。我他娘的不也一样吗？别提多丢人了。此仇不报啊，绝不为人。我他娘的明天就打梅县主的黑枪去。你敢啊？我堂哥可是认了梅前祖当干儿子了，那这个仇不报了。错，这要记呀，这账咱们得记那臭娘们身上。这臭娘们肯定是土匪，板上钉钉。早晚有一天我要拿到铁证，要不然我一辈子都翻不了身。三太太，嗯，你说我该叫你什么好啊？按说应该叫一声儿媳妇儿，虽说大少爷见我年轻，一直不肯叫我生三娘，可是辈分还是这个辈分。我昨儿才知道，原来你跟大少爷在外边早就……你刚来咱们家的时候，我还给误会了，我还以为是老爷要给我们找个四妹妹呢。三太太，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去诊室了。啊。什么东西？还没当上大少奶奶呢，就跟我摆上谱了。呸！大少奶奶。凤姐，大少奶奶，天都黑了，你这是要去干嘛？啊，今天做了个手术，病人还在诊室，我得去给病人输液。哦，是这样。哟，你现在身份不同了，我们梅家的大少奶奶，大半夜的可不能出去乱走啊。这个我当然知道。老爷，我真是不知道您怎么想的，像他们这样大逆不道、私定终身的事儿，您都答应啊？咱们家的大少爷怎么能娶个那样的女人呢？咱们家的事儿，什么时候轮到你说三道四了？是，我进门晚，又是老三。不像二姐金枝玉叶，又带着万贯家财来的，可好歹我也是梅家的太太，我还给您生了贤玉，不是吗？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您看，像这样的女人，上过土匪山，游过街，被绑到了断头台，咱梅家还要明媒正娶她。老爷，咱梅家祖宗的脸面您不要了。祖宗的脸面，你也敢跟我说祖宗的脸面？老爷，您怎么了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这个家二太太做主，有什么事儿你找瑞芳家。
灵儿她今天叫了我一声娘，我真没有想到，我柳瑞芳这辈子还有这番福分，就是现在死了我都值了。可别这么讲，咱们是一家人了，以后灵儿会长长久久的在你身旁，咱们一家三口终于可以团聚了。什么一家三口啊？你胡说什么呢？你这么说怎么对得起梅老爷？瑞芳，我只是心里这么想，我对你绝对没有半点非分之想。以后不许再叫我的名字，我早就说过，我生是梅家的人，死是梅家的鬼，我们的事情要是败露出去，岂不把梅家的脸都丢光了？是是是，我记住了，二太太。三太太，王福，这大夜里的怎么跑二太太屋里来了？怎么回事？这可是坏了梅家的规矩。凤姐呢？不是每天晚上都带着几个婆子到处巡夜吗？这会儿怎么没人了？你嚷嚷什么呢？哟，二姐，是我把亲家请过来的，老爷把大少爷的婚事交给我筹办，我不得好好跟亲家商量商量？是这样啊，二姐，我还以为是王福不守规矩，他以后可别直呼其名了，连老爷都改口了，这是我们梅家的亲家公。二姐说的是，亲家公得罪了。三太太，二太太，王福告退。哎，二姐，二姐，你等等我。二姐，你慢点儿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你说吧。二姐，你可是这家里最明白事的人，咱们梅家是什么家世啊？咱们家的大少爷怎么能娶了他王瘸子王福的女儿？是，那丫头在上海读过几年书，可我听说啊，上海的女人可随便了，咱家大少爷一定是被她糊弄了，才答应跟她定终身的。那花轿抬过天门山口的时候，可是被土匪劫到山上了。哎呦，山上有好几百号土匪，那丫头还能是个姑娘身吗？二姐，我还听说今天她被马司令绑了，全城游街。哎呦，老百姓都往她身上扔什么臭鸡蛋、烂菜叶子的。这种事儿想想都可怕，咱梅家还能要这样的女人吗？老爷定下来的事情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哎，二姐，我可是在替你着想。就这样的人，野心最大了。他要进了梅家的门，以后哪还有二姐说话的份儿啊？他刚进门的时候，我就去看过。女人看女人最准呢。这王小红一看就是狐狸精变的。老三，你不挑拨是非，你能死啊？啊？哎，二姐，我可是一番好意，怎么这么跟人说话呀？我就是平时给你好脸子太多了。我告诉你，以后你再说半句大少奶奶的坏话，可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二姐，你怎么了？下次你在外边输了钱，少来找我。还有你娘家那些穷亲戚，以后别再指望我救济他们了，滚。好，我走，省得把我二姐气出个好歹来。我娘子，说什么？我在叫你。叫我什么？你是红娘子显灵。我不是红娘子，我就是个医生。不，你一定是红娘子。我听我爹和我儿子说，他们要枪毙你，都没枪毙成。你不是红娘子，
又是谁？今天我肚子疼的时候，我都见不见王爷了。突然一阵，我就迷糊过去，就啥都不知道了。后来我就做梦，我梦见了红娘子。红娘子对我说，她会救我的命，你就是红娘子，你就是红娘子，我给你磕头。哎，快别动别动，躺好了。你迷糊过去是我给你打的麻药，我不是什么红娘子，我就是一个普通的医生。您可不普通，梅家的大少奶奶，那还得了啊！娘说的对，姐姐就是红娘子。王小红同志，你必须离开玉屏，马上离开。我还能走吗？为什么不能？你今天不是一直在法场吗？怎么了？梅贤祖说的那些话你都听见了，玉屏的老百姓也听见了。我要是走了，岂不是害了梅家？顾不了那么多了。是，这次算是让你蒙混过关了。可马蓉没那么好骗，早晚有一天他们会掌握证据。我不允许你拿生命开玩笑。可是如果我走了，梅贤祖、梅老爷还有我爹都可能丢了命。那你也不能留在玉屏。根据地来信了，政委的命令。没有。对不起，徐鼎同志，你的意见我不能采纳。可是你留在玉屏会怎么样？啊，你得嫁给那个无赖大少爷。徐鼎同志，我不允许。对不起，我太冲动了。可是梅家有钱有势，马蓉不会把他们怎么样。带上你爹，我们离开玉屏，回甘菊地。徐鼎同志，你怎么发这么大脾气？为什么？我喜欢你。你笑什么？你说咱们俩认识多久了？三年。打我第一眼见到你，我就喜欢你。这次你来玉屏，其实是我主动要求政委派我来保护你的，我不能让你嫁给那个梅贤祖。谁说我要嫁给他了？可是梅以鹤今天当着全玉屏百姓的面说了，他们梅家要大办喜事。他们办他们的，我王小红还是我王小红。梅贤祖是为了救我才编出那些瞎话，他有别的女人，即便是成亲，也是假成亲。徐鼎同志，革命形势这么严峻，我们不应该考虑个人问题。我不认为是梅贤祖救了我，我觉得是玉屏的百姓救了我。今天从断头台上走下来那一刻，我想了很多。玉屏现在已经接纳我了，人人都知道
我将成为梅家大少奶奶，这个身份刚好给我做掩护。政委不是也希望我留在玉屏做长期打算吗？我王小红一定可以通过自己努力为根据地提供各方面支援。小红，你变了。哪儿变了？你又说了我王小红，但是跟以前说的不一样了。能有什么不一样？你好像一下子变成熟了。刚才是我不好，对不起。我会向政委请示，继续留在玉屏配合你的工作。如果那个大少爷敢轻薄你，你一定告诉我，我给他一颗子弹，让他永远老实。太太，我回来了。去了这么些日子，都打听到什么了？也没打听到什么。这柳家虽说是花阴镇上的首富，可二太太嫁到咱们梅家不到半年，刘老太爷和老夫人就相继归西了，老家也没什么亲戚，下人又都遣散了，实在是难打听。那王福呢？这花阴镇从来就没有过一个叫王福的郎中。阿四啊，哎，你辛苦了，你过来。再近点儿。你就是个笨蛋！幸好我在梅家不止你一个奴才。我亲娘家侄儿在柜上学伙计，比你有用多了。川儿，姑姑，你给这个废物讲一讲，王福和柳瑞芳，你到底看到了些什么？二太太，你跟着我干什么呀？还嫌人不够多呀？二太太，我王福，我告诉你，休想打梅家的主意。我怎么敢呢？不敢，连闺女都过来给你当帮手。二太太休息了，二太太休息了，别打了，先别打了。我有急事。副掌柜，副掌柜，我有急事。别虚了，副掌柜，副掌柜。二太太，哎呦，我。对了，姑姑，还有，这二太太还从药房里拿了一把马钳子，那可是毒啊！你这个废物，你听到了吗？王福的闺女要被枪毙了，他柳瑞芳拿毒药做什么？这两个人不可能没有事儿，他们一定是狗男女。这王小红，说不定就是他们的私生女。陈阿四。你葬爹娘的棺材的钱可是我给你出的，你说过一辈子不嫁人，跟着我伺候我。自从我进了佛堂，我就只信你一个人，让你办这么一点事儿都这么不尽心，你对得起你爹娘吗？太太太，息怒，不是阿四不尽心，是没摸着门道。我连夜就回花阴镇接着打听。不必了，王福的闺女就要成为梅家的大少奶奶了。听说柳瑞芳可是笑开了花儿，你在家里帮我盯着，我就不信他们不露出马脚。